希腊的国庆节，现在去都是大海。
是我们这个区域的中心地带，里面已经摆放上了一些音箱，感觉像是有活动的样子。这应该是卖棉花糖的，还有卖气球的。那边应该已经放上希腊国歌了。游行还没有开始，我们出来太早了。阴冷的天气终于过去了，今天的雅典还挺暖和的，已经商业街。